今天陪我妹妹在家里面坐了几天月子，明天杨哥就要接我们回去了。今天再好好陪一下妹妹。感觉手机来还挺好玩的。哦，春木的宝宝哟。可以，你才10多天，这个来年很好了。就是晚上睡觉的时候把它洗了洗，带上面。他那个奶驴的那个铺盖都撕完了。我跟21两个人在这儿坐到陪小九九耍。小九开不开心嘛？一个人坐得好无聊嘛，对呀，是吧？没发现我今天洗头了吗？你洗了几次了？我一天洗一回。我在拿家洗。二爷，你为啥不能洗头发吧？为啥？因为我得吹风。对，我们拿家一个月洗一回次头，初一才洗。我当时生了娃娃第7天就洗了，你这都11天了，洗差不多，准备去洗脸洗漱了，早点休息。好，走吧，10点了。之前看人家生了小儿状态突然一下就不好了，断崖式衰老。我看你状态多好嘞。生了千万那会儿也是，发现老得很厉害，脸上的胶原掉得很快，就容易长纹松垮。坚持抗老了之后，皮肤状态就好了很多。你用的啥子好东西？叫我参考下来。我就是用的这个 HBN 网霜，我都坚持用了1-2年了。你看我现在皮肤是不是很嫩滑？去别人家的东西是好用，他们家的发光水和鼻雾我都用过，他们家销量和口碑都爆好，而且效果都是有报告可以查的。买护肤品就是要买这种靠谱的。这个金黄色的维尼就是抗老黄金 A 醇，他们家还是双 A 醇，除胶原的效果会更好。到时候你需要的话，我会给你寄2瓶。好嘞。你那个嘴，这么好的都给我分享了，必须的。到底。晚安了，晚安了，老铁。你回来了呀？来了，来，这个榴莲帮我凑的哦，把这个壳太谢谢杨哥了。这个3组。娃娃在喊你。是谁呀？快点，这9年可是谁来的？呀，爷爷，把榴莲留一个，我给爷爷拿的。这个是李阳给你拿的。把猫咪带回来没有？我就装猫在车上。兔兔、丢丢、菜菜，你们回来了。二爷，杨哥给你送礼了。为啥给我送礼呢？因为你修房子，我没有帮上忙，他是给我姨夫的。哎呀，感谢。还有这个也是给你姨夫的。这个也是给我姨夫的。哎呀，感谢。还给我2姨和姨夫的。2瓶矿泉水，2瓶矿泉水给你慢慢喝。谢谢了。矿泉水喝了要醉。你们辛苦了，谢谢。那修出来给你带电话呀，来占你的房子了。我们要住新房子，快一直在等你。娃娃坐椅子啊，把椅子。